那这个是官方里面内建的，拿来敲 Hall You Can， 好像也是可以敲啦哈。L 键 R 键 L 2 R 2哦，这个坐在里面的，所以按键算还蛮够的。有四种颜色，蓝色、白色，还有灰色，还有黑色。那还可以 TV out， 随便玩，安尼也是的哈。这种价位真正唔免阁竞啊啦，这个价钱要竞啥啦？那飞龙哥有官方的记忆卡，还有巴罗西亚记忆卡，那付的是256的两种系统啊，3000有找，还含这个收纳包。嗨，大家好，我社长。大家好，我飞龙哥。来，飞龙哥，新玩具到了。对啊，这个是周哥的 RG35XXSP 啊。SP 就是那个 GBA SP 啊。这个完全的致敬，几乎一模一样啊。对，那这一台就是打到很多人啊，其实他做的还不错，也是周哥第一台翻盖机。现在有四种颜色吧？以前 SP 只有两个按键啊，现在是四个了哈。对对对。然后 Start Select， 然后这是方形键，然后电源跟充电的这个也是完全一样的位置。哦。然后电源 ，Reset 钮。然后两个记忆卡、耳机孔、音量键，就是后面有 Type C 的充电孔，还有 Mini HDMI 输出。对，基本上是该有都有了。对啊。哦，那就除了那个类比摇杆了。如果有类比就更实用了。那它一样是 XX 系列的话 ，CPU 就那一颗了 ，H700 了。好，那能那个是什么样子，大家应该也都清楚了。就是能跑 PSP 勉强啦，然后 Dreamcast 也勉强。勉强。对，所谓的勉强就是大概只有 2D 可以跑了。3D 的就很卡啦。对。这是它里面的系统。对，那这个是官方系统啦。那我们后来有弄出一个 Bartosella 系统。那官方系统的资源当然是比较完整了，譬如说像它这个是盖子盖下去就会待机，哦，就待机，对，就待机了，打开就会开机，然后你也可以选择合盖关机，哦，然后打开的话你要重新开机，哦，这样子，对，也可以选的，也可以选的，它里面的那个设定还蛮多的，官方系统就那个样子，那如果说你想要画面更好一点的，然后我们有弄一个Bartosella 系统，哎，对，但它有两个记忆卡，就是说你可以塞两张游戏的卡，哎，对，第一个是那个系统，就是开机用的，哦，那你的游戏可以放在第二个，周哥的机器大概都是有两个啦，就系统跟游戏卡，对对对，所以如果说你的系统又烂掉了，所以只要换系统就好了，重刷第一张就好了，你的游戏都还在，游戏还在，不用再重扣了，对，这是飞龙哥做的 Bartosella 系统。这一台的话是有，蓝牙跟无线 WiFi。WiFi 的话主要是拿来连线对战。连线对战？对，可以吗？对，但是其实老实说，应该是设定有点复杂了，所以说 WiFi 没什么用，大家都是用蓝牙的。哦，蓝牙是连摇杆的。对了，如果你要外接摇杆，对，就直接蓝牙对它了。对。如果说这次有跟飞扬哥买这个游戏机的话呢，你可以选择 Bartosella 系统，还会附这个收纳包啦。收纳包啦，对啦。当你塞进去的话，带走對、啊，对不对？塞包包里，它呢、OK ？啊，真好啦哈。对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飞龙哥做的这个 Bartosella 选单呢，一共有5853个游戏。来，大型街机，就是大家熟悉的这些游戏、啊。Arcade， 垂直的。这是垂直的，对，其实都是射击游戏的。哦 ，Arcade 里面是垂直的。对啊。Wonderswa， 哦，讲到 Wonderswa 这个东西哈，在日本的中古店里面呢、啊，这个游戏非常少，很少见。啊、哦。那唯一让你找到一片两片呢，那个价钱都非常的恐怖，恐怖。就是很少啦，所以价钱才比较高。而且没什么可以挑的，就是只有、哦、整家店搞不好只有一片或两片这种、哦、这个机器的游戏、哦，而且这个游戏片呢还比中古机还贵啊，游戏机很便宜，游戏比主机还贵。哎，对，我说他、啊、没有游戏，要卖主机干什么？
所以呢，大家只好在这个模拟器上面给他们省安慰了。因为就是越冷门的机器越贵了。超冷门，冷门到你根本就不用问，它没有哎、欸。比较常见的 PC Engine， 对啊，还有 CD ROM。CD ROM 啊，对。飞龙哥整理这些都整理的不错了哈。OpenBOSS 是那个，开放式的过关游戏 ，Mega Drive，Sega 系列哈。跟 Gear。Sega CD。小鸡鸡。跟 Gear。跟 Gear 游戏，我这次跟 Gear 游戏买了一片太空哈利回来。哦。结果那个太空哈利呢，就很像那个 Master System 那个版本的太空哈利。哦。不错啊，那个跟 Gear 那时候的效能也不错的。但我以为会是街机版本的啊，没有啊，没有，它是掌机好不好？能够做到像家用机那样的程度已经不错了。哦，可是不便宜呢，五六千日币了。人家是卖稀有度好不好，是啦，就只有一片啦。我想说它只有一片，太空哈利我熟，我就买回来了。哦，沙尘 bug 游戏啊，沙尘啊，就参考参考了哈。好了哈。能跑但不一定顺啊哈，能跑不一定顺啊。对，金 case 啦，金 case 老实说也有点勉强了哈，就蒙胜啦，蒙胜。然后我们也是啦，嗨，然后我们也是蒙胜了哈。哎 ，SNK 啦，波文德啦，波文德啦，这街机款的啊，这个也是，也这个系列游戏也很贵，也很贵哈，也很贵，我买了一片，一万三千多的。这系列这个掌机哈，我真的没有几片能玩得下去的，只有这个 Real麻雀我还可以懂一点。但是这个就是收藏啦，收藏啊，收藏啊，但是那很贵很贵啊。对啊，超过一万的游戏片都觉得贵了。对啊，你买不下去就用模拟器了。哎呀，收藏。PS 一的啦。PS One。PS One 的啦。PSP。PSP 没有类比。对啊，没有类比，有一些不见得能跑了。好的，这是官方的，那一里面有 PSP、DCPS、SNK、CPS 123、大型街机、Atari、Game & Watch、GBA、FC， 官方的算还蛮多的，有五页这么多模拟器的，应该是。你喊得出来的都放了 ，NDS， 喂 ，DOS， Naomi 呢？哦 ，Naomi 都放了。有啊有啊。可是他没有放沙尘呢，官方的哦。哦，对啊。有些人问他按钮的感觉怎么样？那就是很烂。很烂。很塑胶。因为他不是用导电胶。哦，是啊。他是用那个，我们叫锅仔片。锅仔片是用一个金属片，有弹性的金属片。所以你按下去会咔咔咔。对啊，会掉掉掉啊，它就金属片了。对，那这个金属片的坏处就是没有那种缓冲的力道，就是有跟没有而已。所以你按久了，你的大拇指会很酸。要比较用力一点。对，因为它就很硬。对，没关系啦，千几块而已，是要 PC Engine CD。就放几个让你品尝的，哎，恶魔城的，但是它也是放了 PSP 的哈。PSP 二 D 的还可以，老实说二 D 还可以。他就放了铁拳五、铁拳六，铁拳也可以。哎，有战神呢，他放了战神呢。战神让你测试一下它有多烂啊？这样吗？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官方放的战神哦。好，我现在把那个战神哈装起来，然后呢，但是。不能走路了、啊。它那个摇杆切换转成那个类比的哈，好像有一个热键可以切换那目前我不知道怎么切换了、啊，所以、這個、所以不能走路，而且微微顿颠啊。但是比想象的好了。对了，不会完全跑不动了、啊。只要能够知道那个类比切换的话，人就能走路了。对啊。好，那我们来试一下别的啊。来试一下 Battlestar 的系统 ，Saturn 的月下、哦、要玩 Saturn 不是不行，就是微卡。对啊。那飞龙哥系统除了 Saturn 不一样，还有放哪些？其他的话就是，它的选单就是比较好一点的、啊，官方的跟 Battlestar 都会附。
哦，因为官方其实它的资源性还是比较强的，毕竟是针对这一台机器做的。哦，对对。那只是说，如果你跟飞龙哥买的话，飞龙哥会再做一篇这个 Parasera 机卡给你。对。就卡碎了。卡碎了哈，啊，你可以选官方的这个机卡，或是选另外一张机卡这样玩。然后不仅有做了一些改变啊。怎么样的改变？就是我们的看板娘可以换了。哦。里面有飞龙哥独家的一些不同的图片了，啊，我的眉也可以换哦，这个眉啊长不一样了，啊，欸，不会黄标哈，反正最近都常常给我黄标了。对啊，只要穿的少一点就黄标了，有穿有黄标，不穿也黄标。哦，这个桌布不错，啊，飞龙哥独占技术啊，去哪干来的这个？好啦，好，我们把 mini HDMI 接上电视哈，后面就可以输出到电视来玩哈。对啊。然后如果你接上蓝牙手把的话，就变成一台家用游戏机了。对。北斗神拳来启动。这个是 Mega Drive 的北斗神拳。对，这片在那个日本的中古店里面柜子里面也是不便宜啊。哦，是吗？不过这个其实老实说节奏有点慢。是啦。但是就是昂啊，很帅啦。对啊，以北斗神拳应该要爽快一点，对不对？就走路慢慢的。对啊。好，这个机器哈，老实说就是卖它的造型了哈。真的。那你也不要要求什么手感了哈。你就把它想成是一个。GBA SP 的模型，模型可以玩，可以玩，可以玩的模型，可以玩 GBA， 安尼就足够达咧啦。对，你就当摆饰，当摆饰摆着安尼的碎啊，对不？还有画面的摆饰。对啊，你 GBA SP， 你在中古店去买，你还买不下去啊，而且画面可能还是要重新改过，那这不用改啊，就安尼三千几，给你砍上去，好吧？对啊，啊，造型不败。哎呀，造型99分。啊，有兴趣的参考一下飞龙哥的卖场哈，我们影片底下有，不要再问了，不要再每次我发的影片，然后就问说哪里可以买，哪里可以买啊，就跟你讲影片底下麦克本啊哈，我知道大家也不会看到这边啦，我先干给他说，干你是有在看影片无啦？影片底下卖场较大哩，你无看，你得改本问。下面还是一堆人问。哎呀，好啦，啊，就这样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